把梨放进蒸锅中蒸一蒸，没想到还有这种效果。尤其是嗓子不舒服、咳嗽的朋友，可以试试这种做法，有很好的缓解作用，而且做法非常的简单，老人和孩子也都特别喜欢吃。首先给梨子切个小帽子，梨子的小帽子切得厚一些，不要太薄，然后用尖刀挖去梨子的核。梨子你是喜欢吃生的还是喜欢吃熟的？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吧。在给梨子挖核时，下刀一定要轻一些，不要把梨子整个用刀挖穿了，只要把梨子中间的核去除就可以。把冰糖塞满整个梨子，冰糖去火的效果特别的好。冰糖塞满梨子以后，给梨子盖上小帽子，把梨子放进蒸锅里，盖上蒸锅的盖子。蒸锅完全上气以后，蒸至30分钟。蒸制时间到以后，打开锅盖。这个时候梨子已经完全的成熟，而且冰糖已经完全的融化，和梨子的汁水已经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先喝蒸出来的冰糖梨汁，最后把梨子一起吃掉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您的点赞、关注和转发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